他揉了揉惺忪的眼睛，从温暖的被窝里爬了起来。哈勇走出房间，看到爷爷没有躺在床上睡觉，而是披着毯子，一个人坐在椅子上，不停地弯着腰咳嗽。哈勇担心地跑了过去，轻轻地拍着爷爷的背。爷爷，您怎么了？怎么咳得这么厉害？他着急地问。爷爷咳了好一会儿，才缓过来。他深吸了一口气，慈祥地对哈勇说：“可能是最近一直下雨，山上又湿又冷，爷爷的老毛病才这么严重。”爷爷拿起桌上的杯子，喝了一口热热的姜茶，舒了一口气说：“还好，喝点热姜茶，喉咙好像舒服一点了。”哈勇看着爷爷，突然想起了什么。对了，爷爷，他开心地说，我们山下的中医诊所每个礼拜3都会在部落的庙口帮大家看病呀。爷爷，您明天要不要去看医生，拿一些中药回来吃，这样咳嗽才会快点好起来，哈勇建议道。尤大斯爷爷看着懂事的孙子，心里暖烘烘的，他笑着摸了摸哈勇的头，点点头说：“好，爷爷听我们家哈勇的，明天就去看医生。”窗外的雨好像变小了，屋子里爷爷的咳嗽声也停了。在孙子的关心下，尤达斯爷爷觉得这个夜晚好像不再那么湿冷了。